以加加我的粉丝团，这个粉丝团名字还没有改。大家可以加加我的粉丝团，我的粉丝团，你们能不能帮我起个洋气一点的？我之前就是有昨天晚上想过这个粉丝团名字，然后我就想了一个就很洋气的名字，要不叫做粉丝团名字，要不叫做啥都会，可以吗？好像只能起三个字，然后我想了一下，就啥都会，可以吧？就你们觉得洋气吗？感谢鱼子酱，谢谢送的爱心，谢谢。他图的话，那就叫做会跳舞呢，叫劲舞团吧。好，我决定了，我们家粉丝团名字就叫劲舞团，俩字儿洋气，没有之一，就我们只追求洋气，只追求洋气啊！劲舞团，劲舞团。You know